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的是呢，谱架的正确高度。好的，那我们通常在演奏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谱架尽量低于我们的肩膀，不要太高，也不要太低，主要是让自己能够看得到乐谱为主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，我们的脸一定要露出来，让观众看到，不然的话，大家就好像看着一支谱架在演奏一样啊。坐着的时候呢，我们通常谱架的高度一样，尽量不要高过于肩膀。那么坐着的时候，谱架的高度通常是我们在吹乐器的时候，你可以同时看得到谱以及我们前面的指挥，那这样子的高度是最适合你的哦。一样，记得不要遮住自己的脸，或者是说低到你必须要弯腰去吹乐器，这样也都是不好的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米特每日来课。